肚子好饿哦。哎，有车来了啦！要做什么工程啊？哇，这位车主今天就是说门板有一些异音，这连异音都能处理哦，本来就可以啦，你这个菜鸟。走吧，带大家一探究竟 ，Let's go！哇，已经拆好了，我刚还在那边吃饼干。你搞什么？好，你看啊，这些东西，这可能是异音产生的源头。哦，是啊。这样子